咱讲实在吼，实在是真欢喜吼。会用个看到大家讲安尼，这几年安尼咧讲家己的心变吼，啊，大家互相分享吼，这是一个真好的现象。咱中国人吼，拢较保守，有时要讲话吼，较袂晓表达。本来吼，有时可能是真好的代志，但是就是因为咱咧讲话的表达无拄好，会去用误会，啊误会了都误解啊，啊这代志就是会安尼吼。哦对，这单咱的每一排的排顶吼，就应该拿上来吼。第三届到三届成果吼，啊这确实拢会，咱较好的捡起来吼。拢要放喺网络，即个学员的、即个学府的心得，即个所在。好，感恩。代志就是安尼，有咧做，伊就哪有成绩出来？啊，你啊放喺遐，一直无停无动，伊就无即个成绩出来。啊，唔惊慢，代志咧做唔惊慢，然后你豆豆啊熟，豆豆啊熟，紧吼。嘛，互家己压力啦。咱做代志，莫互家己遐困扰，吼，遐有压力咧做，加较痛苦。咱莫互家己压力，但是有豆豆啊塞，豆豆啊塞吼。迄自然一段时间，伊就看到即个成果出来。我比一下咧。咱四楼吼，即个图书啦，这柜子里面的图书，第一年进行吼，咱就是。算讲你看吼，伊个分类吼较杂乱啊！我都委托咱即个联社个义工啊，都互伊豆豆整理。啊，伊甲我讲，有时煞无闲个呢，无通我来。我讲无要紧，你有闲就来吼。啊，看你要安怎整理，拢互你去计划啊！伊即马都利用伊有闲个时间，一礼拜凡事来一届，很煞。或者是两礼拜来一届，啊，伊来时阵都哪清理吼，哪归类，你即马看的这成果吼，都感觉讲较有伊的次序伫个，这就是讲你唔惊慢啦，但是你有咧做，一年过了，你就会看到讲哦，加较清洁淡薄啊，哦，较袂讲哇，同款的册一排几落本，哦啊，这个、系微信的系统。甲即个中观的系统，两个人做伙，即马较无即个现象啊。啊，佮较细俗的册，豆豆嘛捡起来啊，啊，佮放喺边啊去。另外用一区安尼咧放，这都是安尼。你家己有咧做，唔惊慢。但是你若佮放的十年过、二十年过，伊嘛是佮放喺遐，袂停袂动啊。所以事在人为啦。代志就是咱人安尼咧做，啊有咧做，伊都有成就，啊，这拄啊讲过几落遍，啊真欢喜，就讲咱中国人拢较保守，啊讲话爱训练，我对这点吼，起码还咧学，因为咱心所想的物件要讲出来，有时你的嘴都唔知道要安怎讲。表达啦，表达，你明明不是这个意思哦，但是你讲出来了，煞去用误会，有这种情形无？有呢，这就是讲咱讲话无经过训练，啊，就是爱学讲，啊，起码就是讲大家安尼围起来安尼，坐哪讲哪讲，啊，咱大家心爱较开阔哦，安怎讲？意见无同款的所在，一定会。产生一挂争执，啊！不过咱学校的人都是伫即个所在学修养，意见无共款嘛，无要紧啊。因为大家的生活，每一个人的家庭背景无共款啊，成长的过程无共款啊，这观念一定无共款啊。啊，咱爱互相善解、善解，了解有啥物嘢，就伊个哪有即个想法。有什么那样呢？你爱去善解，徛伫伊立场去解想，
安尼你就知影讲，哦，原来都是安尼。哦，煞袂底下讲，我讲的才是对，伊讲的拢唔对。那安尼都无法度讨论啦呢，安尼都无法度讨论啦。啊，今日大家咧学讲的，就是学向讨论这件代志。第一家训练嘛，大家安尼训练。啊，无咱中国人拢想保守。我第一有法去上课，大概嘛呢问。哦，咱一段经文讲煞，我都习惯啦。来，大家有问题无？问三遍，大家拢点点，大家学生拢点点，拢嘛有讲点点。两种状况嘛，第一个连问题咧在都，连问题咧在都唔知影。第二个有问题，但是唔敢问，啊嘛唔知影要安怎问，这都是拢无训练，拢无训练。啊，借着这个一面，大家来训练是一个好代志。啊，佫看到大家安尼吼，二十分钟内面大家安尼咧讲吼，真欢喜，大家互相安尼进步吼，互相鼓励安尼进步。互相来承受，今仔日的时间也已经来到五点吼。啊，我拄啊有伫个办公室参老主持，就开始咧参详咱即个暑假结合安置的课程要安怎安排吼。啊，个六月份的佛法讲座嘛，开始拢有咧安排吼。这会尽量提早吼，即消息公布出来，予大家知影。啊！大家则知影讲，临时有开啥物课程，尽量甲咱宣传一下，宣传真重要。啊，无有时惊爱讲吼，即、咱临时吼有心来办即个学院，但是即招生吼，那每况愈下，总是成本。这有成本伫个嘛吼，你有些人力物力，但是你的效果无出来，吼、哦，总是较无效理想，啊，这还靠大家宣传。咱学院这边嘛一定会想讲，有讲了搁较好的法师，咱拢想要甲伊吸收来，吼、哦，给大家，给伊来只讲，啊、哦，大家咧听，哇，再感觉讲，会进步，会提升。啊，咱有这个心，吼、哦，为这个方向来办。好，安尼，咱大家来做一下回向，吼、哦。大家请合掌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，庄严佛净土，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下济三途苦，若有见闻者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，同生极乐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